女子一闻油烟就咳嗽，竟被确诊肺癌晚期。医生提醒，油烟危害不亚于吸烟。12月8号报道，浙江杭州一女子一吸入油烟就会出现刺激性咳嗽，经医院检查，她被确诊为肺腺癌4期。据悉，该女子每日受3餐油烟困扰，且有肺癌家族史。相关专家在接受采访时指出，油烟中含有苯并芘等多种致癌物和有害物质，长期大量吸入，其危害不亚于吸烟。专家建议，有肺癌家族史的人应尽量远离油烟和二手烟，普通人群也需注意烹饪健康。